好，来看看抗议现场，学生占领立法院，今天已经迈入第四天了。而抗争学生代表在昨天就向马总统下了最后通牒，要他在今天中午的12点之前来回应退回服贸的要求。而今天中午11点15分，马总统召开了院际协调会议，要寻求解套。同时，凯达格兰大道上也装起了巨马。现在现场最新的状况，我们连线给记者陈诗雅，告诉大家。诗雅，午安。是的，主播，各位观众，我们现在就在总统府的前方，我可以看到这个凯达格兰大道上面正在组装层层的巨马，而这些巨马到底是要阻挡什么呢？就在十二点之前呢，如果马总统并没有回应学生的要求，也就是退回服贸协议的话，他们害怕大批的学生以及民众会冲撞总统府，因此安上了层层的巨马。我们来看现场的最新情况。可以看到总统府前已经装上了层层的防护网，也有大批的警力随时处在备战的状况了。而就在中午11点15分，总统马英九也召集了副总统吴敦义、行政院长蒋颖化以及立法院长王金平来寻求解套的方式。而学生方面也申请了凯道周末的路权，不排除走上街头。总统府这里是否会有最新的回应，我们随时会为您掌握。以上就是目前的最新情况，把镜头交还给彭磊主播。